这个就是超级马里奥64问号砖块。这个怎么说，就一看外观就让所有玩过马里奥游戏的人都会很想要它。整个主题是从一个问号方块里面弹出三个关卡，这个是桃花公主的城堡，梦开始的地方，就是一个炸弹山，冰山中间还有一个火焰山。我之前做神游记的时候可能已经有一点点展示过了。哦，再摔。如果你看到这个玩具以后对马里奥64产生了浓厚的兴趣，那么你最近的话应该是可以从马里奥 3D 全明星那个合集游戏里面玩到它的。好了，那我们开始拼吧。 Here we go。 哎呀，这么多，2064片。在拼之前还有一点要补充，乐高的马里奥系列目前就出了这三套，这套我其实也开箱做过了，以前的视频有。就是这次的问号砖块也是可以和这个乐高马里奥基础套装里面的小马里奥互动的，等我们做完的时候再来玩玩看。做完了，但是啥也看不出来。啊，第二个可以看出来，第二包会做问号砖块的问号。第二包做完就可以看到问号方块的正面了，就是这个大大的问号，中间它这边就很明显有个可以翻盖的设计。那我们接着来吧。这一面的问号是这样子翻的，但是这一面就更加精细了。一个是下面这边，可以翻出来，然后上面也可以往上开，一开就是一个库巴，太可爱了。这几包做完了以后，关卡环节已经有了雏形了。最上面一层就是桃花公主的城堡，在马里奥64里面，这是你一进游戏第一个会到达的地方。还有这个角色，那个时候在马里奥64里面旋转视角，他就使用了这种球杆舞用摄像机拍着马里奥的活动，然后形成了这样一种视角。我觉得比较好玩的就是他的这个城堡可以打开，有几幅画。在游戏里面的话，马里奥需要跳到墙上不同壁画里面去进入关卡，我加上了橡皮筋以后它就会自己弹起来。哎，这可以看到游戏里面的一个关卡，就是一个岩浆的关卡，中间是一个会转的，就是火山啊，有些星星啊就是藏在这个。这里面有两个黄色的牛角，身体是黑色的，叫豆豆，就是我们现在比较熟悉的那个头上长了角，然后身体很壮，然后会很生气，像斗牛一样冲向你的那个角色。炸弹战场，进到马里奥64跳进去的第一幅画就是这里。你爬到顶端的时候就会碰到一个炸弹王，然后你就是把它抓起来扔一下扔一下扔一下，然后它就死了。路上还有一个汪汪，就是汪汪，在这里。临近胜利了，朋友们，已经可以像个小礼盒一样啦。刚刚拼完了冰山的关卡，里面有好大的企鹅，在游戏里面是可以跟它对话的。这边用一个小的麻绳做成了一个缆车，马里奥走到这里来可以坐着这一个板，然后它就可以噗上去了。这个也是可以打开的，就是一些向下滑行的关卡。哦，哇哦，好漂亮啊，已经快做完了，赶紧的，最后一点点。这就是成品的样子，现在可以把它打开，从这里按下去，呜，出来了。哎呦，一弹全部都出来了。还没完哦，这边有一个小门可以往上推，库巴在里面，库巴一生气双脚一跺，哎，下面又弹出一个暗门，是一个空的转盘。这个场景里面可以把小马里奥放在中间的小小的紫色的转盘上面，库巴的屁股上就是脚底板上有一个洞，可以往上一坐。啊，它是转盘嘛，就这样甩起来了。其实它是马里奥64里面最终 boss 战，马里奥拽着库巴的尾巴，然后在那甩哦，并且同时在喊什么？喊什么？嚣张给刀子。至
于这些场景的话，我觉得还算是马里奥64里面非常经典的、印象特别深刻的一些场景，尤其是里面好多的细节，即使它已经做成了这种很像素的，还是代表的挺好的。总结一下，我觉得这个玩具本身，就算你没有玩过马里奥64，它还是一个非常漂亮的摆件，能拆下来看到内部的地方也不少，对吧？之前也有说过，我觉得乐高关于马里奥的三套玩具里面，这两套真的是不相上下，都非常的不错。这一套我之前是没有做过视频的，但是我看到有很多其他的博主有做视频，相信大家都已经蛮熟悉了。但是我个人可能更喜欢这个一点，因为它很可爱，它可以收纳起来变成一个问号砖块。还有一个就是我开始拼装之前有提到说，系列里面的这个马里奥是可以和这三套玩具互动的。那么这一套我刚刚试了一下，发现它还没有开放这个功能，应该是在10月1号之后它就可以开放了。可以玩的部分就是这个是来吃这个 Power Star 的小星星的，这边有10颗星星供你解锁。我看了一下它们对应的位置，就是马里奥64游戏里面拿到的一些星星，如果你有的话，可以在10月1号之后玩玩看。最后我还是要一下三连，谢谢大家，我们下次再见。